能够来乘着王宗豪的一个气势，第一球就出手，三垒方向，哇，结果挡了一下。152公，153，变化球挥棒，来一个变化球，整个节奏就被破坏掉了啊！哎，捕手蹲到外角，速球塞进来，153公里。下川之谜。变化球打着就很难打，这是一个变速球。拿到一个高点要挥的时候，但你的启动挥击的启动节奏。好球进来，再来一 K 三球三声好。如果是这一局非常省力就完成了三个出局数的话，真的不排除九局下让他继续投。对。问一下，哇，一好一坏，变化球挥棒落空，全场的球迷喊着三振，外角速球155，吹，连四 K， 刘志荣新生代的火球呢在八局下，全台的球迷一起来跟我们集气，挥棒落空，下。两出局之后来上场投球，慢球捕手蹲外角，连五 K 153公里，这一球进雷点，直接塞进来哦，没话讲，没话讲啊！这个日本队第四棒打者自己也知道没跟上，那也没话讲。这个两个出局数，我们就可以在这场台日大战下到最后153公里。出手打进了场内，投手自己接球传向一垒，两出局突是，对，好球，这一球出手，两好球没有坏球，155哦，也是全卡，153公里出关上，这一球投出，两好两坏两出局，九局下半，155。153缺一分差，这一球出手，哇，154公里慢慢注意起来啊，是，还是蛮球速的对决，这一球投出用变化球，游击方向的滚地球，游击手接球传向一垒，比赛结束，恭喜中华队拿下了2019年亚锦赛的冠军，哇，让我们再来享受这一刻啊，中场。中华队是以5-4一分差踢走日本，夺下了队史在亚锦赛的第五冠，也是暌违18年的冠军。那请观众朋友稍微先简单休息一下，我们马上再回到锋芒时刻。